姨，何时？这不是手术室。这是鬼啊！叫她肥猪妈妈，我就和你爸爸在一起。肥猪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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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肥猪妈妈。去死吧，肥猪！这哥哥是我的！妈的，好个白莲花！人体颈动脉受压6秒就会昏迷。你要干嘛？现在体验下你给的滋味如何？3、2、1，仔细看看，现在谁是鬼？这肥猪怎么突然像换了一个人？你个疯妇，放开我！郑国哥回来不会放过你的！让你哥，我让你哥！烈烈，志恒，郑国哥，救我！锦书，干什么？郑国哥！肥猪，你敢欺负白姨，我打死你这个坏妈妈！我可是你妈！你不是，我要白姨当我妈妈，白姨会给我买糖讲故事，你只会丢人，你只会丢人，你只会丢人。这就是梁山用命换的儿子。哼，好啊，既然你那么想让他当你妈，那我成全你。郑国哥，表嫂在祠堂丢了脸面，我本想安慰，还把新买的丝带给她，但表嫂却说我是来看她笑话，她要勒死我，还把我打成这样。死绿茶，没监控你就偷着乐了。锦书，还嫌不够丢人吗？他说什么就是什么，是不是他的屎都是香的呀？你不肯，从明天起你就给我滚回乡下去，不要再让我看见你！你别后悔！慢着，怎么，这才刚天亮，你的生物钟就到点了，开始喷粪了？邪门了！你帮我说话，这肥婆一个字都不敢顶嘴，该不会是昨天被勒傻了？林家的东西一样都不许带走。呸！真晦气！郑国哥不知道倒了8辈子血没，
才会跟你这么个废物结婚。告诉林主国，这些垃圾我嫌脏。你最好是说到做到，走了就永远别回来。既然用了你的身体，你受过的委屈，吃过的苦，我都会替你记着。从今天起，我要活出个人样。那些欺负过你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，定会替你讨回公道。触发关键词：时空快递，系统激活。您可通过手机选购任何物品。Yes， 天助我也。首先得改变住宿环境。下单成功，您的订单已派送，快递员将在5分钟后到达。靠谱。亲，记得给5星好评哦。还是火锅得劲儿。哎呀，哇！这具身体也太不方便了。你这怀的是哪吒吗？3年了都生不下来。小军，妈妈臭。下单成功。这速度必须好评。伯母，您看这张，小军多帅啊！幸好啊，他是继承了您和镇国哥的优点。要是像那肥婆，哎呦，提他干嘛呀？晦气！还是你温柔贤惠。郑国要是娶了你，该多好呀！要不是老糊涂一直护着那肥婆，早让郑国跟他离了。伯母，你消消气。我听说老爷子下个月就要回来了，我们写封情书在他屋里，就说他在乡下和野男人私会。到那时，老爷子是个明事理的人，就算再偏袒他，也容不下他在林家。八姨，太爷爷真的今天回来吗？当然啦。姬太爷是个大英雄，在偏远山区义诊多年，挽救了无数个家庭。一会儿见到了，记得叫人。知道了。怎么不派车啊？老爷子节俭惯了，他不让人接。太爷爷，哎，小军都这么高了，哎，怎么没见静书啊？您舟车劳顿，咱们先进屋再说吧。
父亲，您喝茶。哎，爷爷，过几日就是您70大寿了。虽然知道您从来不喜欢铺张，但您常年在外，我们都未曾尽孝。这次寿宴，还希望您莫再推脱。是啊，是啊。那就按你说的办。好。郑国哥，机械局新来的王处长，还有制药厂厂长都请上。哎，那静书呢？让他来陪我说说话。静书，真不知道那肥婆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。爷爷，静书她……爷爷，您有所不知啊，您不在的这些日子里，表嫂横行霸道，稍不如意就打砸物件，对我们也是非打即骂。还有前些天祭祖，表嫂打翻祖宗牌位，祖宗长老不过说了他几句，他就说林家容不下他，执意要回乡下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简直胡说八道！是啊，表嫂这次确实……要不是你爷爷临终前将你托付于林家，你与林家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景书那孩子，我从小看着长大，我岂会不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？哎，父亲，这丽丽也是好心呢。住嘴！当年闹饥荒，他能把最后半斤粮票分一半给灾民。如若他真的变成这样，肯定也是你们逼的。哼！郑国媳妇儿，你在家吗？你是？阿婆，你连我的声音都听不出来了吗？你真是软丫头，可是，太胖对身体不好，我询问医生，按照他的方子治疗，加上乡下的空气好。真是你呀！阿婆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明日啊，是你爷爷的寿辰。他特意托我给你送请柬来，让你明天务必到场。从我嫁进林家，只有爷爷真心待我，他的寿辰我必须去。知道了，阿婆，劳烦您亲自跑一趟。哇，真俊呐！是呀，郎才女貌啊！郑国都成家了，你挽着他成何体统？景书呢？怎么没跟你一起来？他爸早就忘了我这个丈夫了。是啊，爷爷，听说表嫂回了乡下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，整天游手好闲，恐怕早就忘了她是林家儿媳了。我才不要他来呢，又胖又丑，来了只会给我丢脸。小军怎么说话呢？小军，你过来，看你娶的什么媳妇儿，家里家外都不管，孩子也不照顾，像什么样子？他在走之前说过，不稀罕我们这群垃圾。怎么这样？
林家论家世论威望，哪样不是顶尖？竟然说是垃圾！就是，生下丈夫孩子不管，自己逍遥快活，像什么话？家中长辈寿辰都不来，这样的女人就该离婚。阮静书，这婚你是非离不可。谁说我不来了？这是林家媳妇，不是说又丑又胖吗？爷爷，我来晚了。来了就好。才1月不见，林家媳妇儿竟变得这么漂亮，白丫头站她旁边倒成了陪衬。有什么好看的？袒胸露背的，像什么样子？简直不守妇道。我是林家明媒正娶的孙媳妇儿，穿着礼服来给爷爷贺寿，合情合理。倒是你呢，你挽着我的丈夫对我指手画脚，这妇道倒是新鲜。你们别被他给骗了，他根本就不是阮静书。这封情书是在他房间发现的，原本想老爷子过完寿再说，没想到他竟然找个替身想蒙混过关。这种事情就是真正的阮静书早跟那人跑了。我们写封情书塞他屋里，就说他在乡下和野男人私会。到那时，哼，老爷子是个明事理的人，就算再偏袒他，也容不下他在林家。林家如牢笼，愿随君天涯。阮静书在哪儿？真是铁了心的要赶走袁深，哼，我偏不如你意。你是说这封情书是我写的？证据确凿，还能有假？你怕是忘了，我大字都不识几个，怎么我一觉睡醒，你的意思是我就会写字了？还写出了这么一封文绉绉的情书？对呀，原来咱就是说他大字。阮静书先前就性情大变，谁知道他是不是为了野男人偷偷学的？哼，林振国，你先前嫌我没文化，教我认字写书，学了大半年都没学会。我这右手先天缺陷，竖钩总写不直，总拐个弯儿。就算我突然学会写字了，我还能改变我先天缺陷留下的习惯不成？你真厉害，还真习惯不好改。这确实不是静书的字迹。王淑珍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啊，这是丽丽给我的。狗咬狗的恶心信。这信是我在表嫂门口捡到的，没有署名，我还以为是表嫂。哎呀，那肯定是有人恶作剧啊！对呀，现在社会风气不好，什么人都有。但就算这事是误会，但表嫂平时唯唯诺诺的，哪像今日这般牙尖嘴利？就是啊，你到底是谁？怕是来攀高枝的。有可能啊。我老头子都认得，你当丈夫的怎么认不出？郑国哥，你说他到底是不是？郑国哥，你说他到底是不是？是静书。真是，哎呀，真是静书啊！真的是林家媳妇儿？不可能，上个月还200多斤，怎么可能一下瘦那么多？我本来就是虚胖，月子里伙食差导致的营养不良、肝郁水肿，只要调理饮食，再按山阴胶水会穴排除水肿，这地里的萝卜兑了水，自然就瘦了。他怎么会懂这些？和今天很不一样。人是瘦了，但这身衣服哪儿来的？花样比我妈包的饺子馅儿还甜，可惜我肠胃好，消化得了。你前阵子说林家的东西都是垃圾，都没带走，这身衣服可不便宜，你还能凭空变出钱来？我做什么需要向你汇报吗？肯定是仗着现在有几分姿色，赚脏钱。
我可听说有人看见一个男人给你送东西，这身衣服肯定是做了见不得人的勾当换的。说的是真的。这个男人是谁？原身竟把这玩意儿当宝贝，哼！外人随便泼脏水，你倒是接得顺手；别人诋毁你老婆，就是在打你的脸，真是蠢不自知。你少在这岔开话，野男人的钱花得可爽啊！我没做过的事，为什么需要自证？倒是你拿不出人证物证，就是诽谤。没凭没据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我作证。林安国人最实在，从不撒谎，看你还能说什么？就是，可不像有些人啊，就喜欢自取其辱。我作证，绝无此事。前些日子我风湿发作，卧病在床，是他天天给我熬药、擦身、捏胳膊、捏腿。为了感谢，我让侄儿给他送了一些吃的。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会饮水？他是老糊涂了吧？来的路上我哮喘发作，多亏林家媳妇儿搭救，还不让我说。就是，这么一个心善的姑娘，怎么可能做那些阿杂事儿？倒是你，没证据就泼脏水，安的什么心？弟弟、爷爷、静叔爷爷与我是故交，三人一同行医问道，世人皆知。夫人虽去，静叔继承建华的天赋，懂医术，有问题吗？是啊，当年村子医术落后，若非静叔爷爷，我只怕女子轻玉重千斤，胡编乱造，该向静叔道歉。郑国哥，我是怕你被蒙骗，这玩笑一时心急才……你确实冤枉了静叔，道歉吧。郑国哥，对不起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清哎。对不起，走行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误会已解，都入座吧。伯母，您尝尝，可甜了。还是丽丽懂事，不像有些人。及时到，请献礼。爷爷，这对玉如意是我跑遍全城的首饰不挑的，据说能驱邪纳福，祝您老人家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这玉水头真好，肯定不便宜。是啊，太有心了。都说林老最疼郑国媳妇儿，但他光把自己捯饬的光鲜亮丽，来贺寿啊，竟然两手空空。为了这玉如意，丽丽不知跑了多少家店铺，脚都磨破了，还不让我跟你说。费心了。是吗？前阵子看你置办了几双新皮鞋，怎么今天穿着布鞋来了呀？是新皮鞋太贵重，舍不得穿来给爷爷贺寿吗？你别听他胡说，他就是嫉妒。丽丽为了攒钱，省吃俭用，都饿瘦了。感情之前那些肉啊，都是为了狗了。你少学狗喷人！我为了爷爷的寿辰，半年前就开始准备了，反倒是你一个乡下来的村妇，恐怕连件像样的寿礼都拿不出来吧。老爷子过寿，作为孙媳妇儿空着手来，这传出去像什么样子？爷爷，静叔刚从乡下回来，没有来得及准备礼物，情有可原。虽然为你准备了，那怎么行？你是你，他是他，爷爷平时那么疼他，他竟空手来，于情于理都说不过去吧？变漂亮了有什么用？还是那么丢脸，自己白一半。静叔心意到了就行。你的礼物还真是心意呀！实在不行，我那玉如意分你一半。分什么分？我看他就是拿不出像样的东西，故意拖延时间。我的礼物自然更合爷爷的心意，
阮继书，你不会是在乡下饿傻了吧？那破地方还能找出比玉如意更金贵的东西？你敢不敢赌一把？你敢不敢赌一把？好啊，既然要赌，就得定惩罚，输的人跪地爬行3圈，如何？就该这样，让你学学规矩。哎，都自己家人，没必要赌那么大吧？啊，哎，伤了和气在。继叔，丽丽准备礼物确实是花了心思，你没必要跟她赌。我的事和你没关系。赌可以，但是跪地爬圈太轻了。那你想如何？这样吧，输的人不只要跪地爬行3圈，还要像赢的人端茶洗衣半年，少1天都不行。赌就赌，谁怕谁？好，那你稍等，我去就回。该不会是拿不出礼物跑了吧？怪我不该赌这么大的。爸，这阮静书夸下海口，不知该如何收场，索性躲起来了。像他这种品行不端的人，就不配做我们林家的媳妇儿。表嫂这次回来，性子变得太厉害了，郑国哥夹在中间也难做。先前他还把结婚证给撕碎了。定是我让他回乡下跟我置气。我说这话可能不合适，但我也是为郑国哥好。如果表嫂的心思不在林家，那强留着也没用，不如……天错地使的毛病什么时候能改啊？我的老腰！听这声儿，不会是一堆废铁吧？不会是从捡垃圾的老头手里抢来的吧？真是笑死人了！这怪模怪样，是家具还是农具？不会是被人骗了吧？爷爷，这就是我给您准备的寿礼，请您。就这，扔冤家我都嫌占地方。你怎么能做这种破烂？都比不上白姨姨、玉如意一个角，丢死人了！我讨厌你，我讨厌你！哎，小俊，你妈这个土包子没见过世面，这估计都已经是她最拿得出手的东西了。哎，亮了！这铁疙瘩亮了！肯定是藏了油灯，有什么稀奇的？看什么看？我又没说错。啊！哇，这，哎呀，你看这，哎呀，这东西看着太稀奇了，哎呀，嗨，这不就是一个奇形怪状的破椅子，搞这么大阵仗？待机模式已解除，欢迎使用。他说话了！哎呀妈呀！阮静书，你耍我们呢？这么大个东西，里面肯定藏了人，你装神弄鬼吓唬大家，安的什么心？你赶紧把他叫出来，别在这儿丢人现眼。哎呀，这大家仔细看看啊，这这里面全是零件，没有活人。这个叫做智能按摩椅，可以揉肩、按腰、捶腿，还可以测血压、测心率，这可是实打实的宝贝。这零件看着真是精细。哎，按摩啊，这铁椅子还能按摩？看着就不错啊！你这，哎，胡扯！爷爷，您亲自躺上来试试看就知道了。啊，来，哎呀，正在监测用户体型。这比我的中医手法按的还舒服啊，力道
刚刚好。检测到用户血压偏高，已自动切换舒缓模式。哎呀，你躺下了还，哎呦我这，我怎么快不认识他了？监测到用户膝盖受凉，已开启热敷功能。神了，真神了！爸，这个东西这么大，肯定很耗电。您向来节俭，他还送您这样的东西，我看就是故意给您添堵。哎，我有办法。这个叫做太阳能充电宝，只要有阳光，就可以给按摩椅充电。哦，这小方块晒晒太阳就能发电？那可不，以后您躺在院子里晒太阳，顺便还能给椅子充个电，可省心了。就算这椅子会动会说，那又怎么样？花里胡哨的。那玉如意能辟邪镇宅，可是祖上传下来的讲究，是你这破铁能比的吗？玉如意再讲究，能给老爷子按肩捶腿？不如问问今天的主角，谁的礼物更合心意？玉如意是好玉，但这按摩椅更懂得我这老骨头的心思。哎呀，都是孩子们的心意嘛，分什么高下呀？哎，这惩罚可是他提出来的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不算就不算了。是啊，林老心意已明，就这么算的话，这不耍人吗？大伙儿说是不是啊？是啊，哎，老爷子都发话了，他先说的要比呢。这。今天是爷爷的生日，就听爷爷的。爸，这丽丽身子不舒服，这惩罚呀，改日再说。哎，这么着急，是想言而无信，还是说这林家的规矩只许他算计别人，不许别人讨回公道？丽丽，你说呢？我肚子好疼啊！阮静书，你怎么把他逼成这个样子？肚子，郑国哥，我之前救你，身体虚弱，你帮帮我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肚子疼。虽说力都这样了，再说大概可是因为我才落下了病根，跪地爬，要不算了吧？这么严重啊？我来帮你看看。你别碰我！谁知道你安的什么心？郑国哥，我撑不住了。好吧，那我不行，这爷爷总可以吧？爷爷行医这么几十年，什么疫症没见过，不如让他看看怎么治。哎，来得这么突然，定是急症。出针通经络，最是对症。静书啊，哎，你取来给我。好嘞。不用了，爷爷，我好多了，那个疼劲儿过了。哎呦，这白姑娘的病来得可真蹊跷，这疼的时候又哭又喊，一说要治又好多了。啊，是心病。这太紧了，我看不出来怎么回事儿。我本来就好多了，可能是刚才疼劲儿过了。既然没事儿，那就履行惩罚吧。爬就爬，这才对嘛！愿赌服输，还算有骨气。小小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哎，自作自受。白衣学小狗了，白衣学小狗了，好搞笑啊！哎呀，真像啊！你瞧瞧这，童言无忌，童言无忌啊！白丽丽平日里没少教这小崽子嘲讽严师，这下好了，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造孽！姑娘家家的，脸都丢尽了。严师，你看见了吗？你受过的屈辱，我替你讨回了一笔。阮静说，现在你舒心了，是不是觉得特风光？还行吧。不死的，坏我好事。
你给我等着！爷爷，今日是您的寿辰，是我不懂事儿，闹了笑话。这杯茶就当丽丽给您赔罪，您千万别往心里去。这药本来是给阮经书备的，既然你非要护着我，那就由你代劳吧。这礼也送了，风头也出了，今天的事到此结束。爷爷，爷爷，你怎么了？我肚子，爷爷，快叫医生！爷爷，我这生日要变忌日了，医生怎么还不来？这都多久了？看爷爷这么痛苦，我听着都揪心。你凑什么热闹？把老爷子看坏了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是啊，表嫂，你就别添乱了。哎呀，这也太遭罪了，疼死才好呢，省得天天打压我。这是急症，来的猛，不能休，但是查不出具体病因。你这个药压不住呀。这药可是我费老大劲得来，能引发救急，但诊脉却看不出个所以然。老不死，活该！这可怎么办呀？无用上腹，深呼吸时疼痛加剧，无法平卧，应该是急性胆绞痛，只要排除结石就好。是我无能，你实在是有心无力。郑国哥，爷爷这么难受，要不下个猛药，让爷爷走得没那么痛苦。人还在这儿好好的，你就要送他走？我没有，但医生都说没辙，我们总不能眼睁睁看着爷爷疼死吧？丽丽说的对，可经不起这么折腾啊！老东西一死，再没人给你撑腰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郑国呀，你看老爷子这么遭罪，多可怜呀！那药虽然是猛药，但是能让人少遭罪，那也是积德呀。是啊，郑国哥，你快做决定吧。郑国哥，你听爷爷这事儿，听着都揪心。与其让他活活疼死，不如什么？不如借机就用猛药送爷爷上路是吗？一个结石而已，又不是绝症，你们就这么迫不及待要他死？你知道病早，那你知道怎么救爷爷吗？林正国，你是真心想救爷爷？我当然想。你是什么意思啊？表嫂，我知道你看不惯我，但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我们只是看爷爷这么痛苦，且让他少遭点罪。金叔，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你到底有没有办法？爷爷这是急性胆绞痛，必须使用解痉药解痉，然后尽快安排手术取石。什么？结石在肚子里，这种手术只有到技术最先进的倭国，爷爷这个身体怎么能撑得住？你说的那个解什么药，要到哪里去找？肯定是他瞎编的。从他嫁进林家，就没听说过他会医术。我看他是今天出了点风头，想要继续逞能。反正我们也不懂，就算失败，他也好找借口推脱。是啊，郑国，老爷子可经不起折腾啊。先不说我们就没有这些设备，就算有，那开膛破肚还能活吗？与其这么折腾一番，还不如按丽丽的方法，好歹不受罪呀。你们爱信不信，救爷爷的命要紧，我没必要给你解释。你不能碰老爷子。爷爷，
林振国，你是眼瞎吗？谁想真心救爷爷，谁想害爷爷死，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再拖下去，爷爷的胆囊就可能随时创口，到时候神仙来了都救不了。我现在就治，要是救不活，就任凭你们处置，行了吧？出去，都出去！谁要是再不出去，爷爷的命就是他害死的。出去！郑国哥。这种微创取石手术，我做过不下100次。穿过来之后，还没拿起过手术刀，但这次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哎呀，作孽呀！这好好的人被关起来折磨，这真是逼死我们全家！哎呀！郑国哥，你听里面一点声音都没有，不会？他连个设备都没有，又不让看，他肯定是想等老爷子断气了，到时候好说，假装说尽力了。郑国哥，要不我们还是进去看看吧，万一有什么3长2短，我们不能连爷爷最后一面都见不着啊！建国啊，老爷子打小就最疼爱你了，你就放心把他交给一个外人吗？金叔这次回来改变了很多，他没有叫我们进去的时候，谁都不许进去打扰他。你这孩子，有你后悔的！贱人，郑国哥现在竟然维护你，你给我等着！现在郑国向着那女人，先稳住她。郑国哥，你不要误会，我们是太担心爷爷了。是啊，老话常说关心则乱，想了想，我们还是不进去打扰金叔的好。万一要是失败了，表嫂，你就是害死爷爷的杀人凶手。是啊，郑国，那到时候街坊邻居不得戳烂你的脊梁骨？这小军还得背上杀人犯儿子的骂名。哎呀，我可怜的孙儿啊！郑国哥，要是爷爷坚持不下来，你就跟他离婚，让他偿命，这不是狠心，这是给爷爷一个交代，也是给你和小军一条活路啊！这老婆没了可以再找，这小军还小，你就是不为自己考虑，也得为小军的前途着想的，是不是？要是他失败了，为了小军，我会和他离婚。但他一变消息，又与我夫妻一场，我会把他安置在平处。好闺女，你的主意不错，这事儿要是成了，保证让你风风光光嫁进林家。伯母，郑国哥还没跟我求婚呢，连卫生所的医生都没法子救。阮静书，你再怎么挣扎也是徒劳。到时候这俩讨人厌的，死的死，滚的滚，林家的房子财产就都是我的了。多亏那傻子抢着要救，这次不用我们动手，就能一箭双雕了。他要是识相点儿，就乖乖躲在乡下，兴许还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放他一马。他非要不知死活，敢跟我们作对，哼，活该！再坚持一下，爷爷，马上就好了。这都多久了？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也不知道这里面怎么样了。爷爷，成了。爸，你怎么就这么走了呀？爷爷，你醒醒啊！是我不好，没有拦住那个杀人犯。你干了什么？是他，就是他害死了
爷爷，杀人偿命，天经地义。快叫治安队把这个杀人犯拖走，给爷爷一个交代。我看谁敢！爷，你好，你没事吧？我们两个剑叔早就看出我的病灶了，却3番5次阻拦他，还想着下药，就这么盼着我死？爸，我们不是这个意意思。不是这个意思，我老头子吃的咸盐比你们吃的米都多，我能不知道？爸，你听我说呀！吵架跪100遍，吵不完不准吃饭。你年纪轻轻，却心思歹毒，罚你去小屋面壁7日，好好的反省反省。我不行的，郑国哥，我腿有旧疾，那个小屋阴冷潮湿，我受不住的。你先起来。爷，当时事态紧急，连孙儿我都没有几成的把握。丽丽也是关心则乱，不是故意的。她的身体也是老毛病了，要不换一个方法？是啊，爸，不然让丽丽跟我一起抄家规吧。那小屋条件太差了，然后丽丽身子又太弱，经不起折腾啊。哼，人无语的时候真的会笑，感人，真是感人。当初你们让我住小屋的时候，是谁说那小屋清静雅致，冬暖夏凉的？怎么我住得，他就住不得？丽丽细皮嫩肉的，你能比得了吗？什么？你们一直让静书住在小屋？你们……爷，别激动，别激动。这些年是我不对，但当年丽丽为了救我，泡在水里太久，确实伤了腿。一到阴雨天就疼得直哭，小屋太潮，身体会吃不消的。我没事的，虽然我冻伤了腿，但看到郑国哥好好的，还娶妻生子，我是真心为你感到高兴的。爷，您能不能看在我的面子上宽恕丽丽这一次吧？这么心疼，你替她去呗。哼，苦肉计一出，我就不信还会反。难怪连一个几岁的孩子都能随便贬低自己的母亲，原来是有你这个好榜样。外人怎么对静书，全看你怎么待他。你整天把外人护在怀里，把老婆当根草，谁还会尊重他？小军，你看看你妈，肥肉都快掉地上了，是不是特丢人啊？跟你白姨学才有出息，别学你妈，只会干粗活。郑国哥，等等我。郑国哥，我刚才跪太久了，腿疼得厉害。郑国哥，那屋子里湿冷，你帮我拿床厚棉被好不好呀？爷爷说过，静书当时什么条件，你就什么条件。你拦下静书，差点酿成大错。郑国哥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别生我气好不好？知道错了就好，以后呀，你要把被子抱走？郑国哥，那屋子里除了剩下一张破床，就只剩下这破的掉渣的毯子了。我这7天怎么过呀？哼，你让我住进这小屋的时候，可没这床被子。不是你说这小屋清静通风又敞亮，比你的卧室都舒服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好好享受吧。郑国哥，郑国哥，我一个人害怕，那屋子里晚上有老鼠。郑国哥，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等爷爷过完寿，你就和他离婚嘛。他刚治好爷爷的病，这个时候提离婚，爷爷的身体会受不了刺激。离婚的事，以后再说。小军快放学了，我该去接他了，晚点再来看你啊。林振国，你根本就没想离婚，幸好当年落水，救你的人根本就不是我，救你的人在河里撞了脑袋，我只不过是把你拖到一边喊了2声，不然真撞了脑袋，
可就亏大了。这房子一股子霉味儿，怎么住人啊？丽丽，你看，这几天就辛苦你先忍一忍。当初为了给阮经书下马威，让人把屋里能用的东西都搬走了，你就先将就一下。他现在可真是出尽了风头，都搬回林家了。真是瞎猫碰见死耗子，让他捡着便宜了。刚才我来的路上，看见郑国进那贱人的卧室了。什么？要真让他把郑国的心捂热，那老东西又护着他，咱们以前那样对他，他肯定会加倍还回来。嘿，哼，刚出点风头，就让老爷子罚我。老娘手都还是软的，要是真让他得了逞，那不得爬到咱们头上啊！这口气我咽不下。咽不下就别咽。伯母，我有个法子。听说老爷子寿宴那天，这个才叫生活啊。前阵子追着原身叫肥猪，嫌弃丢人，姓白的叫你干嘛你就干嘛。现在要跑过来抱我了，跳出原身啊，不知道多开心呢。可惜我可不惯着人。你不去找你的白姨，来找我做什么？白姨房间有老鼠，吓死我了。原来已经第一时间过去了，怕是现在都不知道你嫌弃的房间我住了7年。我看你也不是来找我的，是来看新鲜物件的吧？小小年纪就会见风使舵，看来原身还是太惯着你了。我这里没有多余的位置，你还是回去找你亲爱的白姨吧。不要不要！哎呀，不行，我还得换个密码锁才行。明明天天盼着离婚，为何他现在对我态度冷淡，心里却空落落的？温柔贤惠的丽丽也不知怎么觉得哪里怪怪。你怎么了？是欺负你了？我妈赶我走，她说不想要我。再有气也不能对一个孩子撒。你先回去，我找他算账去。你是怎么当妈的？自己儿子哭着跑出去，你就这么眼睁睁的看着？他才多大？我看他人不大，本事倒是挺大的。老话说得好，儿不嫌母丑。他以前追着我叫肥猪的时候，怎么当儿子的？他不认我这个妈，要别人当他妈，你一个屁都不放。你又是怎么当爹的？还有，下次进别人的房间再不敲门，你就给我出去，把门敲了再进来。别人？和你是别人？你还和一个小孩子？我在哦，请问需要什么帮助？这是个什么东西？你问我我就要回答，你当我是 AI 啊？不是，你说话非要这么夹枪带棒的吗？你就不能好好说话吗？现在知道想听好话了。你们以前是怎么欺负我的？需要我帮你们回忆一下吗？你想听好话，这老院里不是有个现成的温柔乡吗？来我这儿撒什么野？你爷爷又送东西来了，都是我爱吃的，替我谢谢爷爷。你现在能说出这小玩意是什么吗？用户暂未授权，无法回答哦。哎呀，听见了吗？这里不欢迎你，出去。郑国，妈这腰快断了，你能不能找静书？静书，
我妈说最近老是要腿痛，夜里总睡不着。你那台安柔的椅子能不能也给她一台？给他？林振国，你搞清楚，现在的我可不是以前那个任你们随意拿捏的软件叔了。要不是爷爷留我，这林家我分毫都不想踏足。他想要啊，让他买去呗。不是，那椅子只有你有的，不让他找。再说做子女的，孝敬父母不是天经地义吗？他当年把我赶到小屋的时候，腊月寒冬的，里面只有一床煤毯子。他嫌我胖，吃得多，那谷康糊糊我整整喝了2年。怎么当时他没想过，有朝一日会有求于我？那都是之前，以前医疗条件差，我妈生我的时候落下了病根。他性子是起了点，但现在年纪也大了，你就不能……他的病根是今天才有的吗？你倒是孝顺，怎么前几年没见你为了他寻医问药？合着他的苦是从我嫁进林家这天起才算数？你没熬过冻饿交加的寒夜，没有听过剜心的诅咒，凭什么替我原谅？锦书，我的东西，我一针一线都不会给他。现在你可以走了吗？这个年代的医疗的确落后，对于林家这种有头有脸的，在疾病面前也束手无策，一个普通的结石就差点要了爷爷的命。听说爷爷这次回来，就是为了作为交流大会的代表，难怪爷爷总是愁眉不展。长一身膘，哪里会冷？上好的料子拿来封窗，真是败家！这些年，我到底做了些什么？那郑国媳妇儿送寿礼的事儿，那都传遍了，能不知道吗？哎呦，我听说呀，送寿礼的是个陌生男人，那一身行头，一看就不是本地人。我说呢，他又没钱，回乡下一趟还多了堆新奇玩意儿，原来是别的男人给的，难怪那天他总对郑国甩脸子。林振国，你怎么总是这样？听风就是雨。上次情书的事情已经错怪他，不能再犯了。有什么事就该好好说清楚。这里的弧度要拿捏好，太急了会伤着，慢了就达不到效果。放松点，第一次难免会紧张。林振国，合着你这辈子是没学过敲门2字是吗？我耳尽说，亏我还是对自己反省。你倒直接把男人领进屋里来，藏哪儿了？你抽什么风？哪有什么男人？少装死！是藏柜子里了，还是在床底下？啊！哎，住手！超雄吧你！哎。你别以为没找到人就没事。告诉你，我虽然不知道这些玩意儿你是用什么手段弄的，但要是让我知道你是通过什么见不得人的路数，就算爷爷护着，我也不会再留你。你没事吧？你是不是没有要到按摩椅？回去被你妈数落了，说这些有的没的，故意来我这儿找茬吧？哎，别让我逮到你的把柄！神经病！最关键的缝合步骤还没看完呢，真是添乱。丽丽啊，这招好使。刚才俩人在屋里吵翻天了，我看呀，离散伙不远了。真的吗？可惜不能亲眼看到这个丧家犬被赶出去的样子。以为减个肥就能挽回郑国的心，哼，真是痴心妄想。爷，郑国回来了，坐。爷，我要离婚。啊！
你这是……老先生，不好啊！听说这次倭国又带了全新的设备，准备在交流会上大展身手。他们这次来势汹汹，咱们这次恐怕……这交流会啊，明着是切磋，实则只要压咱们一头。咱们只会传统重艺，没有先进设备，这次医术交流会，怕是没有胜算呀！爷，这个倭国的设备说没说全是外文，咱们没人能看得懂。丽丽在洋学堂待过2年，认识一些外文，让她呀帮忙看一下，多点胜算。他心思活络，不会又生什么事端吧？眼下，咱们也没有其他人能用啊，多一个人多一分胜算，总归是好的。罢了，交流会是大事，这丫头应该知错了，惩罚就算了吧。丽丽，我来告诉你个大喜事儿。这是好事儿呀！那孩子死脑筋，等你立了功，老主席看中你，他还不得把你捧在手心？但愿吧，指望他，我3番2次受罚，他都护不住。倭国人有钱有势，要是能攀附上他们，可比在林家看人脸色强多了。爷爷，表嫂，你是不是来错地方了？后书打杂在那边。这种场合也是你这种土包子该来的？我当然得来，来看看有些人是怎么出丑的。倭国代表到。对方的参赛代表呢？韩选手知道比赛，不敢派人了。第一位参赛者在路上撞了腿，来不了了。什么？早不撞晚不撞，偏偏这个时候。本以为第一局请来的外援上场还有点胜算，看来连参赛人都凑不齐，不如这些人数省得耽误时间才是。爷爷，爷爷，他们请的外援，我能保证他没有上场的机会。可老头那边，这样无所谓，找机会下在老东西水里不会引起怀疑。记住，别弄破绽。事成之后，别忘了我们的约定。暂时没有什么大的危险，不过还会持续头晕乏力，先把爷爷扶下去休息。太好了，起效的正是时候。老头一倒，倭国稳赢，我就是最大的功臣。你林家就等着被我踩在脚底吧。外援来不了，林老这张最后的底牌也倒下了，我们没机会了。早就说过，外国的医术就是噱头，连参赛的人都配不起，也配跟我们比。不如直接下跪给我们磕几个响头，或许我们给你们留几分脸面。谁说我们没人？一个女人，回家奶孩子去吧，这里不是你们这种妇女该来的地方。就说到结果嘛，别把肠子封到胃上了。表嫂，这里可不是你赌气的地方，逞能也要分场合，别到时候输了灰溜溜的逃走。这不是瞎胡闹吗？一个女人来凑什么热闹？这下更让倭国看不起了。医术看的是治病救人，而不是性别。你要是敢上台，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医术。你要是不敢，就跪下磕头道歉，大喊3声“倭国医术天下第一”。他敢！想看我们笑话？我可告诉你，我们是中国人，骨头是最硬的。据说，之前是我不好，因为了面子对你放了狠话，跟爷爷提离婚。不是你不好，是我没脸再站在你身边。但是今天我信你，你要比，我就站在这陪你。这演的是哪出口情戏？看来也就这点出息。禽兽不行，就在这博同情。阮静说，就你那点三脚猫的功夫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这次
可不只丢你一个人的脸。对呀，不要逞强了，派一个女人上场，哎，这传出去，这岂不是笑话吗？哎呀，看他们同情一身，我都感动了呢。这样吧，我们也不想欺负一个女人，你现在下跪认输，我们就当这事没发生过，怎么样？我看过你们的比赛记录，腹腔镜镜头消毒装置用的是简化版，连续使用3次就会滋生细菌。你们用这个来给病人做手术，是怕死亡率不够高吗？上次比赛，或许确实致死了人，不过医学部内部消息绝不可能泄露。他是怎么知道的？你这个娘们儿，胡说什么？还有你们口中的断肢再植术，用的缝合线也是普通的丝线，术后感染率高达30%，也好意思拿来做噱头？他怎么知道这些细节？我们对外可只字未提。嘿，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们口中天花乱坠的顶尖设备，在我的眼里不过是一堆过时货。这贱人怎么懂这么多？怎么不敢比了？他输给一个女人，回去没法交差。放屁！一个乳臭未干的丫头片子也敢说这样的大话！今天就让你说的心服口服，让你们所有人看看，你们的医术连给倭国提鞋的资格都没有。他说的这些都是之前的仪器，倒是听说倭国带了最先进的设备，郑国媳妇儿什么也没有准备，还临时上台，这怎么比呀？既然你不识好歹，非要硬战，那我们就成全你。既然是比赛，就得有彩头。什么彩头？如果你们输了，就砸烂你们的顶尖设备，向我们鞠躬道歉，高喊中华医术才是王道。如果我输了，全凭处置。这不是胡来吗？倭国的设备一直都是最先进的，他拿什么赢啊？阮静书啊，阮静书，这帮人可是出了名的好色。等你输掉比赛，你的好日子也就到头了。到时候我要亲眼看着你烂在泥里。秦叔，这样做是不是太冒险了？怕了，怕了就走吧，没人拦着你。好，有骨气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比赛正式开始，第一场比试基础诊断，请上前配合测试。看好了。阮静书，这次你必输无疑。他这是做什么啊？完了！没开始就认怂，就不该对他抱有期望。秦叔，真的能赢吗？先让他们10分钟。什么意思？看不起我们吗？没什么意思，就是觉得一个基础指标而已，还出动这么多人，挺没意思。10分钟后，我得看看你怎么给我们小鬼道歉。不好了，机器人反应比在国内慢了许多。出结果还有多久？最快15分钟。哼，废物！时间到了，到我了。好了，这就好了。还有多久？快了！你骗3岁小孩呢，连倭国的仪器都还没有测试出来，你那玩意儿往手上一套就能出结果了？数据出来了。哼，果然是虚张声势。结果到底怎么样啊？大家自己看吧。2项数据分毫不差，血压、血氧、心率等各项指标，每一样都能精准对上，真的一模一样。倭国这么多设备，外加2个人，1刻钟完成的事儿。阮静书一个人和他手里的小玩意儿，1分钟就搞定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会这样？倭国的设备明明是最先进的，他怎么可
可能有，一定是哪里出了错。不可能，一定是你收了这个女的好处。松本先生，请你自重。这次交流会，我是省府请来的中立裁判，既不属于林家，也和你们倭国医馆毫无瓜葛。赛前双方也都检查过我的资质，何来贿赂一说？这是我的公证，我若偏袒任何一方，立刻辞去公务。这比赛都是现场出结果呀，现场这么多眼睛盯着，怎么可能作假？输不起就不要比，丢不丢人？就算你赢又如何？艺术比赛向来是3局2胜，接下来2局，我们绝不会失手的。不管几局，奉陪到底。第1场比试结束，双方中场休息。不行，这贱人总能侥幸过关。再这样下去，第2局要是再赢，倭国那边就没办法交代了。表嫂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我心服口服。你快喝口水歇歇吧。我不渴。比赛费神，怎么能不喝口水呢？这是新泡的菊花茶，败火，你就喝一口吧。你就先歇着。你怎么了？我肚子不舒服，去趟洗手间。哦。没事，我很快就回来。中场休息结束，第2局外伤缝合，请双方选手做好准备。这是我们倭国最新的手术缝合线，它要比普通的缝合线更加精细，还能被人体吸收，不需要2次拆解，避免引发2次感染。可吸收缝合线，连听都没听说过。啊，软禁书人呢？幸好松本给的药够多，剂量可比老东西的足多了3倍。阮静说，这次你不死也得藏。怎么还不敢来了？难道知道第1局是侥幸，现在躲起来了？哎，也是，第1局啊，赢了只是运气，这局明摆着赢不了。要是换做我，也不想自取其辱，还不如直接等着第3局，还能体面点。这么难的缝合术，一个妇道人家顶多会点针线活，哪里会懂这技术活啊？躲起来也能理解。还在等什么？他明显是不敢应战，临阵脱逃了。你这小子还不赶紧宣布结果？再等1分钟，若是还没有来，这局就按弃权处理。哎呀，这表嫂她就爱逞能，这赛事可是她自己答应下来的，输了可跟我们大家没有关系啊。对啊，就是啊。时间已到，还愣着干嘛？我宣布这局比赛，我来了。比赛可以开始了。怎么可能呢？他怎么会没事？你怎么？我怎么没事儿？对吗？别急，你的账我一会儿再跟你算。这是什么？文具吗？你该不会脑子想出问题了吧？我们的缝合线可是全球最先进的，再加上高超的缝合技术，你拿一支破地书器就能比？有没有搞错？表嫂，这局比的是精细缝合术，可不是你平时缝衣服。你这东西，幸好咱们是模拟，要是真人，不把那人缝成蜘蛛网了。是啊，静叔，这可不是针线活，虽然不想承认，但是这局确实没有悬念了。赢不赢得了比了才知道。技术既然拿出来，那就一定有它的道理。你小子总算是没站错队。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差距。第2局比赛正式开始。刚收到消息，后援的仪器在码头被扣了，第3场根本比不了，这局比赛必须要拿下。接下来我们还有其他事情，没空陪你们浪费时间。
这一局直接定胜负。说好的3局2胜，输1局就想改变规则了，哼，真是不要脸！要是怕了就直说，不要找借口。谁怕了？我是怕他输了不认怂，想用第3局来拖延时间。你敢接不敢接？你要赢了，就算你胜；输了，他呀也真的输了。这明摆着是耍无赖！你们松柏先生说的对，他本来就是临时上场，要是不敢，就趁早认输，别耽误我们大家的时间。不是你哪边的呀？白丽丽，你还真是演都不演了。好啊，我接了。什么？明知倭国使用了最新的设备，却接下这无理的条件，唉，这局肯定没希望了。好，有骨气，让他看看真正的实力。据说，我相信你，不管旁人怎么说，不管这局输赢如何，我都站在你这边。放心，输不了。这手法干脆利落，缝得又快又齐，太厉害了！而且你看这可吸收的缝合线，像是隐形了一样，不仔细看真看不出来。瞎傻了，还是在想怎么磕头好看？这女人虽然生过孩子，但身段倒是没走样，带回去给兄弟们玩玩，倒也不错。你说什么？哎，我说哪来的恶臭啊？哼！原来是有人拉裤兜子里了，不必管他们。好了，这小玩意儿还能缝合伤口？就这么定几下，伤口就缝好了？这也太快了吧！快加快速度，快啊！阮静书缝合完成，合格率100%。哎呀，这太好了！废物，都是废物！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会这样？都喜欢从未见过，是什么有事？技不如人就开始乱咬人了。这个叫做显微缝合辅助仪，重不到半斤。内置电池可以连续使用8小时。这还不止，我使用的缝合线也是可吸收的缝合线，而且用的是更加先进的由微分子材料制成，术后感染风险至少能降低60%。怎么可能？我国的技术才是最先进的。最先进？你用的是长线吧？早在10世纪，西医就开始尝试使用羊肠来给患者缝合，就你这也好意思称为是最先进？另外，动物的身上可能携带多种病菌，稍有不慎就可能让患者感染疯病。你们只顾眼前的利益，这些后果你们考虑过吗？你们只顾眼前的利益，不顾病人的安危，你们根本就不配成为医生。说得对，这样的人作为医生只会害人，真是欺世盗名之辈。有点意思，父亲不会放过我的。如何？一局定输赢，你还有什么异议吗？不行，倭国要是输掉比赛，肯定会找我麻烦。综合了缝合速度、精准度及安全系数，我宣布这局的胜者是……等等，这局不能算，阮静书他作弊。啊？我们都知道，倭国的设备是最先进。阮静书今天拿出我们见都没有见过的设备，而且他今天又消失了那么长时间，所以肯定是他偷了倭国的设备。丽丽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我只是觉得，就是他偷走了我们的设备，肯定是他，没错。华国的科技如此落后，怎么会有如此高端的仪器？只有倭国才有。还真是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。如果这个仪器是你们的，为什么我刚开始拿出来的时候，你们没有任何异议呢？
因为你们根本就不认识我拿出来这个仪器。胡说！你刚才突然离开，就是为了偷走我们第3轮要用的设备。我为了不打草惊蛇，才提出1轮定胜负。静书刚刚是肚子不舒服，上厕所去了。谁不知道你们的关系？你的话你能当证词？就是，你们本来就是一伙的，肯定帮他说话。人有3急，照你这么说，休息时间还不能去厕所了？哪有那么巧的事？要真不是他，就拿出证据啊！我只是不想让人觉得我们赢得不光彩罢了。你不自称最公平吗？他连证据都拿不出来，你也要判他赢？还是说这场比赛你怎么赢？这确实是有黑幕。确实是有黑幕，不过有黑幕的人不是我，是他。饭可以乱吃，话不可以乱说。你有什么证据？这就是证据。我之所以迟到，就是去检测药物成分。药物成分？什么药物？他在我的茶水里面下毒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是不是胡说？这张白纸黑字的检测报告就能说明。如果不信，这杯茶里还有半杯，我们大可以现在就检验。不行，再这样下去，必然会牵连我们。谁知道是不是你们自导自演，拖延时间，偷走我们的仪器？就是。再说了，我在林家生活了这么多年，林家对我照顾有加，我有什么理由要害你啊？但刚才的茶水确实是你得给静书，在场的人都看见了。没错，我也看见了。不承认也没关系。那这个你要作何解释呢？这样无所谓，你找机会下在老董溪水里，不会引人怀疑。记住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我新淘来的宝贝，叫做监控，连在这个上面可以实时记录动态。世道不太平，本来是安在家门口防小偷的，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啊！哎，丽丽，说，你一直帮我国说话，林家待你不薄，这样对得起爷吗？不是我，郑国哥，真的不是我，是他，都是他逼我的。郑国哥，你相信我。不是献殷勤，非奸即盗，连害人的手法都换汤不换药。爷爷的体检报告和刚才茶水里的成分检测出来的药物一致，甚至茶水里的药物成分是在爷爷那里的3倍。天哪，连老人都不放过！太让我失望，林家以后不会再管你了。郑国哥，郑国哥，你不能不管我，郑国哥。你们输了，该履行承诺。怎么，该不会是想耍赖吧？还是说耍赖是你们倭国的传统啊？若不履行惩罚，我便如实上报。从今往后终止两方所有合作往来，明令禁止倭国人踏入华方境内。要是终止合作，父亲肯定会打断我的腿。对不起，是我们输了，我们输得心服口服。就这？中华艺术才是王道，中华艺术才是王道，中华艺术才是王道。哎，好！哎呀，好啊，好！哎呀，真不容易啊！中华艺术天下第一，咱们华夏儿女就是靠谱。对，这国媳妇就是我们的大功臣。是啊，做得好，好，好。
以前是我不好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做这些只是不想让爷爷难过，更不想看着外人踩着我们中华医术在外喧嚣。其他的不必再提了，走吧，我们赶快回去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爷爷。杏树真的太厉害了，那倭国人的脸都快掉地上了。凭什么他阮静书出尽风头，我却被关在这里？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好闺女，可把你盼回来了。外边可都传疯了，说你把倭国人打得抬不起头来。可惜啊，我这把老骨头没能亲眼瞧见呀。以后有机会啊，再让您看个够。您现在最重要的是养好身体。哎，我这身体啊，怕不中用，天天躺在这屋里，可把我闷坏了。爷爷，看这个。这小板子还能放电影，还是彩色的。这个叫平板，能够刷剧，还能够学习东西。平时我就在这上面研究医术，用它来看病历和讲解。上次勾引你的男人就是他。哼，不然你以为呢？稍微一骗就上钩的蠢货，还想关我？你给我等着！哼！对了，你听说了吗？那倭国人还没走呢。好像是倭国总部那边发话了，拿不到像样的结果，不让他们回去。太好了，倭国人还没走，我还有机会。上次交流会的事儿，那倭国人恨静书恨得牙痒痒的，这现在还滞留在这边，我都替静书捏把汗。哎，可不是嘛，这丫头心善，在东街那儿开了个义诊摊，免费给街坊看病，还不让郑国跟着，你说多危险呀！倭国人现在对阮静书恨之入骨，我要是能把他绑来，说不定能重获信任。东街有了。蹲下！你来干什么？一点小事都干不好，还差点暴露。我还没去找你，你倒自己走上门来。松本先生，您先消消气。我知道您输了比赛，心情烦闷，您别急，听我说完。我也没想到半路杀出个阮静书是突发状况，现在总部催得紧，当务之急是想办法补救。我有办法让你们带成果回去。什么成果？阮静书，我有办法将他带过来，到时候你们既能把比赛的脸面找回来，又能拿着他的把柄回去交差，岂不是两全其美？凭什么相信你？我是真心想将功补过，也是真心崇拜贵国的实力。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行，就再信你一次。若是成功，这些许给你的好处，自然也还算数。放心。是你啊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的事你也配知道？爷爷，哟，醒了！你阮静书也有今天。交流大会出风头的时候，没想过你出现在这里了。省省吧，留着点力气，把松本先生他们伺候好了，兴许还能饶你一命呢。你不是挺威风的吗？现在一看，也不过如此嘛。
见你这张脸就来气，连郑国哥都被你迷得失了心智。你说，等他看到你变成被人玩烂的破鞋时，他会是什么反应？呸！你勾结倭国，打击同胞，你就不怕遭报应吗？报应？麻烦你搞搞清楚，现在被绑的人是你，马上身败名裂的人也是你。等你一回，我拿到松本先生许的报酬，就离开这个破地方。等着我的是享不完的荣华富贵。你先好好担心担心你自己吧。您再仔细想想，真的没看见吗？没有。静书到底去哪儿了？到处都找遍了。你找静书吗？中午我见他往老乡那儿去了，说是给张奶奶送药。什么？白丽丽逃走了，按照她的性子，应该不会善罢甘休。什么？现在开始，我要跟你做魔鬼。爷爷的身体不好，你还是留在家里照顾他吧。别人照顾他，我不放心。要是我不见了，你就拿着他，他能帮你找到我。哦。静书，你拿着这个，能保平安。走了。你就别盼了，松本先生马上就要到了，你就等着迎接末日吧。你这么做，就不怕林正国对你寒心吗？他寒心？我呸！你以为我跟你一样，自己的命都不要，都要救他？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以前对他好，不过是看中他的钱。现在我有了更好的出路，他现在在我眼里不过是个废物。那小军呢？小军他那么喜欢你。小军，小军，你说他呀，被我稍微训一下，就像只狗一样，朝我摇尾巴。要不是看他还有点用，能帮我笼络人心，对付你，我才懒得理他。还有他那个蠢货老妈，稍微给点好处，就乖乖的为我卖力。姐妹一场，我还是得好好的跟你道个别。是该好好道个别了。你早这么听话多好啊！现在啊，晚了，你的好日子就要到头了。这个破地方，不可能有人找到。等他们发现不对劲儿，你早就葬身于腹了。好啊，那我就提前恭喜你，终于得偿所愿了。时间差不多了。目标在你的前方100米处。他们来了！松本先生，人就在里面，这次保证没人发现。办事还算利索。哟，大隐忍，你不是很生气吗？不是把我们打得落花流水吗？你的那口金呢？怎么没有了？害我们出那么大的仇，老大，快给他点颜色瞧瞧！哎，怎么能对小美人这么粗暴呢？这么漂亮的小脸蛋儿，打坏了多可惜。不如先让我滋润滋润，再送你最后一声，可好？没想到
最后还是栽在你手里。那我们就不打扰松本先生的雅兴了。目标已锁定，距离5米。禁书。你可算来了，再晚一步啊，苹果就要被我吃光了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还能怎么回事啊？为了等他们人齐，我还要装模作样被绑了半天，我手都麻了。绑人的绳子也不用结实点，这帮反派真蠢。这么久了，里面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？我们进去看看吧。可我刚刚在外面听到啊，我在削苹果，差点削到手，小问题。他们没有对你怎么样吧？放心吧，姐从来不打无准备的仗，就这几个小虾米还伤不了我。哎，他们2个属于境外人员，我们动不了。我已经通知人了，一会儿就带回去。至于白丽丽，我有话要问她，先带回去吧。说，为什么勾结倭国人害静书？看来事情已经败露，倭国人被带走了。只要我咬死不认，他们也不能拿我怎么样。镇国哥，我冤枉啊！勾结倭国人的不是我，是阮晋书。你说什么？我是路过的，我路过碰到阮晋书和倭国的人偷偷做交易，好像是卖什么药方，我想阻止的，他怕被发现，不知道用了什么东西把我们迷晕，想栽赃我们。事到如今还想狡辩？是真的，爷爷，我没有。我勾结倭国人？白丽丽，你这谎言编的也太没有水平了吧！既然你这么肯定说我勾结倭国人，那你倒是说说我这么做的动机是什么？反正你们串通好了，不然你一个人怎么可能把我们都绑了？够了，白丽丽，你现在怎么变成这个样子？郑国哥，我没有。还要不要找松本当面对质？倭国人都交代了，松本公认是白丽丽找到他们，说要把阮医生交给他们泄愤。另外还有街坊作证，说昨天在老巷看见白丽丽将阮医生掳走，由于当时太过害怕，不敢上前阻拦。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松本那群废物，看来是指望不上我。郑国哥，都是他们逼我的，上次给爷爷下药就是他们逼的。你们想啊，我被关在里面了，要不是因为他们，我怎么可能这么快出来啊？为了保全自己，真是什么都扯得出来。牛啊！拘留所都挨家挨户通知了，说你逃出去了。白丽丽，这你自己没脑子，当别人也是傻子，对吗？郑国哥，不是那样的，是看守所的人对我动手动脚，我实在是没办法，所以才挣脱跑出来的。满嘴的谎话，简直不可理喻！丽丽呀，你怎么那么糊涂啊？我糊涂？我现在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你们。要不是你们非要撮合阮静书，当初跟郑国哥结婚的人就是我。你口口声声说要赶走阮静书，结果呢？我被带走的时候，你看过我一眼吗？郑国哥，我根本没想过要害人，都是倭国的人骗我。真的，你相信我，我只是太爱你了，我只是太想证明自己不比表嫂差，这才一时糊涂。你真的那么爱他，连他已婚你都不介意吗？我当然爱他，为了郑国哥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瞧瞧这梨花带雨的模样，要不是你在小屋说过那些话，
我都想成全你们2个了。我是说了那种话，但空口无凭，他能拿我怎么样？我说了什么？我对郑国哥的情谊天地可见，你少在这里挑拨离间。七叔，你知道的，丽丽之前救我，我一直对她有心怀感激之恩，才会照顾她，对她没有其他的意思。那我问你，是不是她穷困潦倒，身无分文，你也愿意一直跟随？那是当然。好啊，那你要不要听听这个？这个叫录音笔，你们也可以当它是一个留声机，它可以把人说过的话记录下来，只要我一按，就会播放出来。你什么时候？你不是说你为了它录什么都可以吗？你要不要听听？郑国哥，不是这样的，我不是看你的钱，我是真的爱你啊！我还没说我录了什么呢，自己打开听听吧。之前对他好，不过是看中他的钱，现在他在我的眼里不过是个废物，稍微训一下就跟条狗一样。还有他那个蠢货老妈，不是这样的。白丽丽，我林家待你不薄，你竟然如此狼心狗肺！把他带走，依法处置。不能这么对我，我救过你，要不是因为我，你早就被淹死了。他没救你。真正救人的，在河里撞上了脑袋，丢了部分记忆。冒领功劳这件事，只有我自己知道，他是怎么知道的？你胡说！之前你口口声声说要赶走阮静书，扶我上位，现在看他有点本事，觉得我多余，串通一切想赶我走，所以在这胡说八道。以前是我糊涂，听信你的谗言，跟你一起欺负为难静书，直到现在我才知道我自己错的是多么离谱。看来还算是没有白救他。前天晚上我癫痫发作倒在院子里，要不是静书义诊刚好回来，我早就咬断舌头死在那里了。看到静书扔掉药箱，二话不说冲过来救我的样子，当时我的心里是又悔又怕。当他轻轻说出生死面前无恩怨时，我就知道我林家的儿媳妇儿只会是阮静书。说到底，你不过是帮他污蔑我罢了。其实早在他去偏院受罚那日，我亲耳听你说救郑国的人根本就不是你。那片河边只有我一个人，不是我还能是谁？真正救郑国的人我也不知道是谁。你们看，他在胡说八道。郑国哥，我为了救你落下病根，这些年饱受病痛的折磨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虽然不知道具体是谁，但我还听见你说真正救郑国的人当时撞上了脑袋，晕在了下游。没错，我也听说那天下游芦苇处发现了一个姑娘，只是当时郑国晕倒了，大家慌了神儿，没有注意这些。是啊，加上那姑娘醒来后说不记得是怎么晕倒的了，医生说她可能是撞伤了脑袋，失去了些记忆。后来等那医生回头抓药，那姑娘人就不见了，这件事也就不了了之了。要是让他们知道救人的是阮静书，我最后的免死金牌也没了。不行，不能再说下去了。哪有那么巧的事？每年落水的人那么多，那天我只看到了郑国哥一人。那天救他，我失去意识，身体太沉，所以落水很久，这才伤了自己。李医生的孙子就是溺水生物，所以对于落水的人尤其注意。要不把他请过来看一看，说不定能找到那个人。那人现在好像就在隔壁铺子候诊。快叫人请他过来。这么着急叫我过来，是家里有什么人不舒服吗？李医生，您还记不记得我落水那天，诊断完我之后，还有一个从河边救回来的姑娘，被送去哪儿了？是有这么回事，但时间太久了，模样记不清了。只记得是个年轻的姑娘，当时还蛮危险的，头上破了那么大的一个口子，幸亏送来得及时。都这么多年了，那人自己都不记得，还
看你们还怎么找。那您再想一想，那个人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特征？特征？哦对，他的伤口在后脑左上方，还蛮深的。当时我还嘀咕，这幸好是个姑娘啊，以后这块长不出头发，还能有其他的头发遮一下。还真是同道中人啊！我说我每次洗头的时候，这一块摸着总是光秃秃的。哦，还有，当时给他检查伤口的时候，发现他的手腕和肩膀有多处淤青，应该是脱取了重物。根据他的流血状况来说，当时应该是他脱取重物之后体力不支，导致了昏厥后碰到了，而不是碰到脑袋之后昏。这就说得通了，他就是救人者啊！我头的手后脑勺好像就有块疤。静书，我想看看你的后脑。是你，真的是你啊！可是我都不记得了。啊，对，就是这个位置，没错。那姑娘手腕内侧还有一块月牙形的疤痕，因为我已故姐姐腿上有一块类似的疤痕，所以我记得很清楚。云头仙，恍惚间看到分离脱去自己的那双手，手腕上确实有伤疤。细想来，当时白丽丽身上的衣服还是干的，原来……静书，我对不起你。小小年纪，心思竟如此之多。陈国哥，这次是我错了，但是我们这么多年的情分是真的呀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这么多年，一家人像一群傻子一样被你耍得团团转。林家这么多年对你的养育之恩，也算仁至义尽了。把他送去警局，严惩不贷。郑国，你真的对我这么狠心？我陪你这么多年，你敢说你对我一点感情都没有吗？我对你的感情，从头到尾都只是基于救命之恩的感情，是负起哥哥的责任。除此之外，再无其他。我爱的人，只有静书一个人。爱他？真是天大的笑话！你爱的人，从始至终都只有你自己。你说你爱他，这些年哪一次不是我随便说他一句坏话你就信？哪一次不是我随便挑拨几句你就任由我欺负他，接着你就冷落他？你维护我，说什么救命之恩？不过是因为我年轻漂亮，而他想必一开始你也是有几分喜欢的吧，只是后来胖了丑了入不了你的眼了。林真国，你根本就是嫌他变了样才纵容我欺负他。林真国，你这才是伪善，你还不如我呢。你不过是借着恩情当借口，纵容自己的偏见和凉薄罢了。还有你，现在装的这么明事理，当初是谁天天念叨着要赶走阮静书，扶我上位？不过是借着我的手除掉你讨厌的人罢了。你们骨子里都一样，一个个都是道貌岸然的伪君子，你们都活该。这个女的是疯了吗？看她的样子像是要吃了人啊！你们会遭报应的。凭什么？论才华我比你出众，论出身，论样貌，我哪一点不如你？凭什么你阮静书就能轻易得到一切？早知今日，你何必当初？你蒙蔽众人，教唆小军，险些让他误入歧途，勾结外邦，残害同胞。这一桩桩一件件，哪样冤了你？我呸！你少在这说教！我要你给我陪葬！是是，郑国，你居然为了他连命都不要啊！可你还是输了，我得不到的，谁也别想安稳拥有，都给我死！杀人了！杀人了！郑国，郑国，你怎么样？
这种方式，这些年我被主用忙了些，让你受了委屈，我不奢求你原谅我只希望你的健康。海，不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我一定会救回你的。知道，就当我这么多年对你的亏欠，与我。正国，正国。正国，你醒了，伤口还疼吗？解说大人呢？当你看到这封信时，我和爷爷已经启程。别担心，你的伤口我处理过了，按时换药就能痊愈。你的命可是我救的，我说你不能死，你就不能死。哦，对了，我把整理的医术笔记、适合各地的各项医疗设备、制造图纸都交给了医生李伯伯。不久后，镇上的医疗条件就能大大改善。爷爷在家的日子总是念叨，说他在外义诊的这些年，见过太多人因为医术落后、缺少医药而离世，这是他的心病。如今一切尘埃落定，我想陪他走遍天下，教更多的医术，救更多的人。最后一件事儿，小军就交给你了。那孩子聪明，你要好好教他，做个正直的人。爷爷身体尚可，不用来找我们了。他想到了所有人，却唯独没有想过他自己。最终，我还是把他弄丢了。正国，白丽丽白丽丽和松本对所有的罪行都供认不讳。白丽丽承认勾结倭国，蓄意绑架残害同胞，并且协助谋反等罪名，并且牵扯出草年偷换药材、谋利杀人未遂，数罪并罚，并判处终身监禁，不得减刑。那帮倭国人呢？倭国人寻衅滋事，还企图盗窃本地药材资源，已被驱逐出境，终身不得踏入。怕吗？接下来的路会很长。不怕，因为这条路有光。面对不公时，敢于反抗是勇气；经历误解后，坚守善良是格局。做坚韧的人，走有光的路。